分局忠孝东路派出所日前查获一名窃盗通缉犯。该名年约50岁的前姓犯嫌，深夜时段骑乘自行车锁定未上锁的车辆伺机犯案。当日行经杭州南路巷弄内，发现一辆未上锁的车辆随即入内窃取财物。未料车主听闻声响后立刻出门查看，撞见正在行窃的前嫌，大声呵斥乖乖就范。但前嫌顽强抵抗，趁机下车后与车主拉扯，随即逃离。车主立刻向警方求助，警方立刻调阅监视器画面，前往周边搜寻，于周边的公园内发现前嫌，立刻以优势警力包围，前嫌才束手就擒。将其带返所查证后发现前嫌原来是一名通缉犯，讯后将其解送新北地检署归案。他所犯的窃盗罪定案函送台北地检署。中正一分局呼吁民众平常应该将车辆上锁，贵重物品也要随身携带，不要放置于车内，避免宵小觊觎。警方对于任何不法犯罪都会查缉到案，守护地区的治安。